哎呀，今天又给大家录视频了。今天是倒着，不是拆箱，是装回去。是我在网上闲鱼收了一个海康威视的摄像头，原因呢是因为看到同事家的一个监控很不错，所以呢就想上网去搜一搜，然后就又勾起了我的一个欲望，就是要去买一个网络的摄像头，放在家里头做监控。然后拆解的时候会发现这个东西很结实啊，应该是一个铝制的或者是铸铁的一个东西，非常的沉哈，这个东西非常的沉啊。但是由于我买来的时候呢，我发现这里面有很多的灰，所以呢，我就突发奇想，想要把它拆开清清灰啊，也就产生了这个视频啊。我们继续把这个刷一刷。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麦克风啊，这个机器呢是可以进行收音的，而且收音效果真的非常的好。这是我买的是一个400万像素的一个海康威视的监控，我觉得比小米的监控要好得多得多，清晰程度真的是好太多了，应该不在一个数量级的。这个是工业的这个监控的摄像头。我买的这个摄像头呢是28毫米的，这个毫米数呢越小，它的广角呢就越大，比如说常规的是28、4和6，2.8我说错了，如果2.8的焦距的话，那它监控的范围就是比较小的，因为我们家的这个距离并不是很大，你比如说要超市的话，可能要买一个6的可能会更合适一点。这个摄像头，不知道为什么会产生里面很多的白色的粉末状的东西，我估计可能是它安装的时候，这个或者是墙上的灰掉进去的，我不太确定，因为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会有一个防水的橡胶圈儿，也不知道它这个灰尘是从何而来。非常有意思的就是它，实际上它这两个灯口嘛，一个灯口是摄像头，另外一个是灯，就是这个小灯啊，看似好像是一个雾灯，像那个车的雾灯似的，但实际上就是这么一个小片儿，大家看很简陋、很粗糙一个小片儿哈，扣在这里，然后它会发射，它这个不是正常的灯哈，它这是红外还是什么？应该是红外吧，然后这个摄像头应该是可以获得这个红外的信号。我们把这个好好的擦一下，然后把它装进去。我去找一个，找一个这个能擦眼镜的这个东西。上次蔡司的镜头清洁湿巾啊，这个很有用哈。我们在安装回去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海康威视，感觉我像是托了似的哈，还用过海康威视的硬盘，但是确实。这个国货的这个海康威视做的，在这个摄像头领域，我觉得真的做得很不错。拿到这个设备，我们也会发现这个设备，做工非常的好啊。你看，所有的这个位置都有这个防水的设计，都是这个胶粘上的，感觉做工和用料真的是非常的夸张和大气哈。质量应该是非常不错，而且。这个非常的沉，这个我记得以前人家说买这个音箱哈，如果你不会挑的话，你就挑沉的买，肯定是错不了的。那这个也是啊，材质啊非常的沉，所以我们买来这个海康威视的这些设备啊，好多都应该是适合这个户外使用的，是这个24小时在户外用的，所以说它的这个防水性啊做的应该是非常的好的，以前其实这个一直就想这个试一下这个监控的领域哈，但是一直没有机会啊。这个突发奇想，最近又新入了这个小玩具哈，这个用一用挺有意思的。另外一个事儿呢，就是我正常这个设备啊都是用这个工业的设备，工业设备是有一个叫录像机的。这么一个设备，而录像机还有用户名和密码，这个录像机呢是可以装硬盘，然后去做这个录像的。但是我呢，可能这个知道的知道，我有一个 NASA，是给这个可以
黑群灰的这个系统，这个黑群灰的系统中就有一个监控的功能，它是完全，它黑群灰的这个 camera 这个软件呢是完全可以替代录像机的，所以我并没有买录像机啊，它就可以做到这个监控的这个功能，所以是非常强大的啊。这上面你看设计的也是有一些定位的东西啊，我们在安装回去的时候看这里面是有一些定位的，然后同时这有两个螺丝可以把它拧上。我最开始想这个做拆解的视频，但是后来，哎呀着急，我就把它直接没有做拆解的视频。但是这里面我们给大家做一个组装的视频哈，依然可以看到，你看它的这个板的做工啊，真的是我觉得非常的好啊，这个确实很值这个。这个价格哈，确实是这个工业品的东西，这个螺丝好像，这个螺丝的卡扣好像是有点，是不一样的，是不一样的，这个是，这个牙口之间的距离可能要宽一点，对，是，这个螺丝是不一样的哈，每一个地方都不是像小厂一样非线的连接，都是有这种，插座的连接，这种插座的连接会增加很多的成本啊。大家可以看看这面，这面是有一个摄像头哈，摄像头就不擦了，我怕我擦完了之后它就更埋汰了啊。这个位置是连接麦克风的位置啊，你看这个 MIC 啊，麦克风的位置，整个这个做工啊真的是非常的好啊，这个大厂拆开一看。做工就是不一样哈，它大概安装的时候是这个样子的。我先把这个片儿，这个片儿还不能拿掉，得放到这头里啊，否则一会儿装上的时候它就装不过来了，还得拆这个线啊。看一下这个位置应该是这样装进去的哈，大家可以听到这个声音哈，真的就是，一种。就是很结实的感觉哈，你看每一个位置都有一些线位的卡扣，所以实际上想装错它也是不可能的啊。然后这个摄像头的位置呢，是用这样的一个这个橡胶圈来固定，所以越好的东西，我说以前经常喜欢拆这个 ThinkPad 的笔记本呢，拆开的时候呢，就是它基本上都是卡扣的之间的连接，螺丝的连接，不存在这个拆坏的这种情况。所以我就说，这个工业的设计，它实际上是考虑到了这个拆解的容易程度哈。这个把这个卡扣装上啊，有可能我这个方向是反的哈，我换稍微旋转一下，换一个方向。还是装不上。好，装上了。然后它是这样旋转过来，对，没错，所以我现在先把这个灯这个位置啊进行一下固定。这个狭小的空间操作，如果要是有个镊子就好了哈，但是这个懒呐，我就不去求镊子了。可以看到它的螺丝，不知道是不是不锈钢的。我记得我的小米的这个螺丝头皮头是有磁性的。它这个设备为什么做的这么这个精密，做的这么就是稳定呢？其实主要有一点就是这些监控的设备大多在这个非常苛刻的条件下进行工作，经常是在这个室外啊、暴晒呀、这个大雨啊，这样的状态下进行工作，所以它的做工必须得是非常的，要能抵御这些，比如说酷暑啊、严寒呐、这些情况是一定要能抵御得住才安全的。大家可以看到它这点上有一个黑色的这个记号哈，我估计是当这个安装工人安装的时候可以看到这个黑色，不知道，也有可能我说的不对，总之看这样
装进去以后，它还有一个这个凸起的这种像铸铁的这种东西凸起的这个点，然后来帮助你这个进行定位。好，装完之后你可以看到啊，这里面就很干净了哈。我刚才是，这个拆它主要是因为这里面有很多脏的东西，所以我就把它拆开了啊。另外呢，这个机器上还装了一个东西，一会儿我给大家show一下，也是为什么我这个机器里面有这么多灰尘的这个原因。我不知道这个设计是不是对的，还是因为什么原因产生的这种情况。你看它这个螺丝应该都是不锈钢的，所以我就粘不住它。安装的时候稍微有点困难，但是不要紧。这个螺丝是个很麻烦的事情哈。我刚才那是怎么装进去的？再把它拿出来，重新搞一下。我觉得它的拆解的难易程度是非常的好拆的，就是拧螺丝，所以说安装倒是比较容易。对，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这些位置啊，全都是很厚的这个元器件组成的，所以它的这个稳定性啊，肯定是一流的。我觉得是要比小米的这些设备要稳定的多的，所以如果家里头要是真有一个 NASA 的设备的话，我建议大家可以考虑去入一个海康威视的这种监护设备啊。看这两侧还有这个铁柱的这个对应的这个位置啊，可以去拨接它。同时这个位置有这个接地哈，将这个设备接地以后，它的这个干扰性、抗干扰性就会更强，因为视频嘛，所以这个有很多情况下会有一些视频的这个干扰。就大概是这个样子。它这还有一个很微妙的设计，大家看到了吗？它是三个点，但这个点是平的，这个点是凸进去的、凹进去的，这面呢是有一个突出的和这面一个突出的，这样的设计就会产生什么？你只能这一个方向上有，且只有这一个方向上能把它扣紧。如果你稍微转动一点，它都是扣不紧的。所以这样就会让你在装它的时候就扣得特别紧了。这个设计真的是处处都用心哈。另外这个设备呢，为什么我会在这个设备中发现了很多这个白色的？你看这个桌子上也会遗留很多这种白色的颗粒状的东西，这是什么东西呢？就是它。干燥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个设备可能这个干燥剂漏了，还是什么原因，你看有冒烟的现象，所以我估计是我的这个干燥剂漏了，是，看果然是漏了。这个干燥剂呢是这样折叠的放到这个位置的，这个干燥剂放到这里，它肯定是防止这个环出现问题以后，这个设备出现这个进水的现象，它可以保证这个设备的安全啊。大家可以听这个声啊，就非常的非常的好，材质啊非常的好啊。所以这个干燥剂的设计呢，导致了我这个设备上面掉了很多的这个白色的这种石灰状的东西啊，非常的讨厌。我这个是室内使用，肯定不会有雨的情况，所以干燥剂就被我取出了，这里面也会干净了很多。但是这种设计呢，它肯定是有自己想到了这一点，所以这个海康威视在设计这种户外监控的情况下，有这种干燥剂的设计哈，真是挺好的一种情况。我不能说它就是一定完美的，因为你看这个盖的这个破裂啊，就导致了这个设备里面进了很多很多的灰啊，甚至我觉得如果要真的是恰巧赶在镜头上的时候，会影响镜头的这个摄影。但是他既然想到了这一点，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这个厂家很用心的在做啊，这个确实也是国内的一线的这个监控品牌哈，质量也是非常的好看。这个感觉拧紧了以后肯定是防水的，因为它这个橡胶环还是。你在拧它的时候就感觉非常有质感啊，非常的有质感啊。好，我们这个把它安装完了。
这一步呢，我就它就是这样放进去，然后做一个卡扣状的这个连接，同时这个顶上写着 up， 看见了吧？这就是冲上的意思，哈，是大家都认识哈。那这个冲上的意义在于这儿，然后我这个还是装错了，要先把它扣上，然后再把它扣上，然后 up， 不对，哈，还是错了，这样这样装。这样的啊，这边有线，看这块可以从这儿走线啊，然后这样装上去，装上去，然后通过这个环的这个，我这块也擦一擦，通过这个环的作用，通过这个卡扣的这个卡的这个作用啊，限定住这个摄像头。这个海康威视我买的这个摄像头现在暂时是没有云台的啊，这好埋汰，我买的是二手的嘛，然后是没有云台的，没有云台的设备呢，就不能随意的旋转啊，这个是比较讨厌的。但好在大部分的情况下，这种设备应该是放置一次就不需要再碰它了，应该就放置在那里了，是一个固定的状态啊。好，这个设备看来是应该是这个线材应该是盘在这个里头的，然后我买的是一个这个 POE 的一个设备 ，POE 呢就是它的供电呢，供电呢是可以由网络的网线来进行供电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地方实际上除了网线以外，也有电源的接口，12伏电源的接口，这是一个网线，可以通过网线取电啊。通过网线取电的好处呢，就是你可以用一根线就可以把这个电信号和视频信号同时给这台设备。好，这就是我们这个设备的拆解，看。还是挺紧的，这个一定要注意装的时候它这个是在 up， 因为大部分情况下你看它这个字体的设计也是用心的，正常情况下放到这儿它字体是倒置，那你只有这样放的话，它这个字体正好就是一个正置的这个状态啊，这样放到这个顶上，然后进行一个监控啊。这就是我们这个海康威视摄像头的一个安装啊，非常有意思。对，我这个型号呢是这个DS2CD3346， 我怀疑它这个3346这个四呢就是400万的意思，它还有3356这个型号啊，后面还有一个 POE 的这个字样啊，所以这个设备的简单拆箱就到这儿啊。这还有个环，我们最后可以把这个环套上，这个地方是往墙上这个打螺丝的一个孔，好。这个就是今天的简单的一个拆箱，这个设备呢在连接我们群晖的时候也是非常方便的，它就群晖系统直接就能够识别到它，它是有一个 IP 地址的，我们通过 IP 地址可以访问到这个设备，它还有自己的 APP 叫萤石云，我还没有这个测试啊，但是应该是可以的，这个没有什么难的地方啊。然后我们下一期如果要是有时间的话，给大家做一期这个群晖的这个监控的视频啊，这样能把咱家群晖的这个系统啊能做得更完美啊，更有意思。好了，今天就是这样。